八学有。师傅，大胆发射，竟敢到昆仑稻草，望师兄慈悲大法，让采得灵芝救丈夫。白素贞，你偷盗灵芝，原属有罪啊！姑念你救夫苦心，赠你灵芝求生路。谢师兄因故而讲，立即chuyển歸一途。拜別了。難忘我塔腰中記無換，許仙是暗火，以為不福江湖般，點知妖怪入門路，懶落了鴛鴦鋪。未願與妻紅鞋，白髮上街路，千恩萬恩，千恩萬恩盡已不過。法海大師。善在沉淪業海，太無華夫，各岸回夜頭，應及早。貧拿真所以飛去無，射鐵你的人，願一那路。你在端陽所話見，白望正是詩主嘅妻路，令我有疑胡素精是妖物，花人形何以絕不空這壇？無話錯，不過時機未到啫。我怎麼是危言聳聽啊？你速要脫險途，不若隨我到金山寺中啊，皈依三寶。求佛法呢，不願再返家路。
到了金山寺，我这贝儿一哭，心儿一松，还叫那些没有头发的和尚一个个落在我的口中。有得无礼，我自有主意，快些床下水中，听候命令。准备，长入海里。来自金山寺，金山寺。青儿，快些上前敲门。遵命。大师开门。阿弥陀佛，兩位女菩薩，你哋到來燒香啊，一個還願啊！不是燒香，也不是還願，只為我家相公到來參陣，尚未回家，特來找尋。你家相公姓甚名誰？姓許名仙。咩話？你就係白蛇精啊！幸福路出現無狀，我不有嬲眉都是花龍牙牙，上天旁山門，我把人煙還。唔使驚，阿彌陀佛。許羅，大師有禮啊！有禮。